日前，大陆山东一位上访了30年的冤民，身穿写满冤情的白色状纸，在街头一边说冤情，一边高喊“天灭中共”，被大量民众围观和录影。山东省莱州市易道镇南板桥村村民赵文章，因文革期间父亲被中共当局诬陷迫害致死，自己也因为抗争而被迫害致残。俺父亲是中国国民党员，70年叫共产党迫害死了，迫害死了，他们还给俺父亲扣上帽子，畏罪自杀。赵文章说，他在父亲被迫害死后，也受到牵连，被挂牌在万人大会上挨批斗。年仅20岁的他不畏强暴，奋起反抗，因此也受到迫害。因为俺的罪名是替邓小平反案，偷听地毯广播，反党反社会主义，我的爸爸死了，他们把我当残了，当残了，共产党一直也不给我处理。30多年来，赵文章为申冤四处上访告状，但冤情一直得不到昭雪。因为我父亲上访了很多年，对中共的本性已经看得很清楚了。他如果不倒台的话，下边中国民众所有的事都解决不了。我父亲现在觉得自己解决这个事情也没有什么希望了，就是感觉应该唤醒一下人们，让人们就是认清这个中共的真面目。对于赵文章反对中共的行为，当局曾经多次进行威胁，甚至找借口毒打他的家人。我在3月28号的时候，我已经被他们毒打用刑过一次了。就他说，你以后给我放老实一点，你如果不老实，那个意思就要了我的小命。赵文章表示，他最后一次到北京上访前，曾经万念俱灰，想和中共同归于尽。但是到了北京，看到无数访民后，他又重新振奋起来。他相信，总有一天被压迫的人们会团结起来，推翻中国共产党暴政。天灭中共！新潮人记者熊斌、丁宁采访报道。